北台湾的坏天气可能一路到连假，受到了东北季风增强，加上了风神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北台湾风雨持续的增强。海洋大学有学生就目击了海浪一度越过了堤防，而市区的风雨也十分的强劲。台北市文山区兴隆路有一间连锁的素食店的招牌就被强风吹落，也砸毁了3辆机车。 海面上掀起层层巨浪，浪高甚至越过堤防冲上路面。有学生在海洋大学目击这一幕，直呼浪真的有够大。在基隆万木山一带，海浪同样猛烈，浪花不断涌上岸边。新北市也有这一带也掀起大浪，不止在海边风雨强劲，市区也很有感。 北市文山区新郎路上，一间连锁素食店招牌不堪狂风吹，整片直接砸落在地，所幸没有伤到人。还有砸到人吗？摩托车砸到摩托车，几台，2、3台吧。不止雨大风也强，有民众在新北市汐止地区撑伞，却被吹到开花，人也差点站不稳。 景美溪也因连日降雨，溪水明显上涨，变成黄河。受到东北季风与风神台风外围环流双重影响，多县市降下豪大雨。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更指出，未来3天北部宜花持续紫红一片，很有总雨量破千的气势。即便周3过后，共伴效应逐渐退去，但光靠东北季风的吹拂，北基宜的雨势仍然相当明显。北部人要有坏天气，可能一路到连假的心理准备。东北季风开始有了增强的情形，而且它马上的就接手。非常麻烦的是，几乎就在原先共伴效应的这几个地方，有机会连续性的降雨，至少超过5天到7天。接下来还可能有连续性强降雨，请民众务必要小心防范。接综合报道，财经新闻不漏接，赶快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